收到王一博喜帖后，小展翻开相册，抱着和王一博的合照痛哭道：我就这么一个王一博，请你以后好好照顾他。不久之后，小展出现在了王一博的婚礼上，看到他牵着新娘的手步入幸福的礼堂，停留片刻便留下一张纸条塞进了红包里，白纸黑字一笔一画地写道：我希望你和他在一起比和我在一起更幸福。王一博看到纸条苦笑着：傻瓜，只有你那桌的菜里是没有茄子的，为什么不留下来吃饭呢？时间释怀了一切，多年后，在肖战的生日聚会上，王一博带着一个可爱的小女孩。肖战问她：是你女儿吗？王一博回答：叫王一笑。肖战重复道：王一笑。